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龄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前几天有客户从博客上找到我，想要搭建企业网站并进行 SEO。 在沟通的过程中，我发现一个特殊问题，客户并不知道 SEO 是什么意思。字里行间，客户明确表达自己想要将哪些词做到百度的首页，进行网络推广宣传。然而当我自然而然地表达出这些词进行 SEO 需要多少钱的时候，客户显得很茫然，一再强调自己要做的是百度关键词排名。到了这时，我才恍然大悟， SEO 是专业术语，客户是小白，他只知道网站优化关键词排名这些词语的意思，但并不知道 SEO 才是专业的说法。那么 SEO 是什么意思？小白怎样才能通俗易懂地去理解它的含义呢？今天博主给一大片小白兔整理出来了一些关于 SEO 含义、 SEO 周边内容的信息，下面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能够为有需求者提供帮助。作为参考， SEO 是什么意思？小白通俗易懂篇。标准解释， SEO 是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的缩写，汉语意思为搜索引擎优化，就是你搭建一个网站由内而外的进行优化，基于自身产品以及服务的转化需求，在网站内容上满足搜索引擎的排名需求，从而让搜索引擎认可你、信任你，让你的网站获得一个良好的排名。有了排名，你的产品、服务就能展现在目标客户眼前，最终依靠满足用户需求实现网站的转化需求。一、SEO 的本质是满足用户体验。上述内容我们已经阐述过， SEO 就是做搜索引擎的优化排名。国内搜索引擎目前百度是老大，360是老二，搜狗、神马、必应是小弟。一般而言，根据经验，搜索引擎虽然不是一家，但只要将百度的排名优化上去了，其余360、搜狗的排名自然而然也就上去了，算法也是大同小异。其实 SEO 的排名规则无论算法是否公开，是有具有相似性，站长只需要明确一个要点，那就是你在网站内外所做的一切都是以满足用户体验为核心，那么你的排名就不会差。因为 SEO 的本质是就是满足用户体验，无论是百度、360、搜狗搜索引擎都是服务于用户、为用户。所以关于 SEO， 纵使它千变万化，只要你在掌握基础优化的前提下，不伤害用户体验，那么你的转化成本自然会随着时间的增长而逐渐减少，而不是越来越多。在 SEO 竞争白热化的趋势下，企业、站长、 SEO 都追求快，用户体验是什么不要紧，只要排名上去了，心里就有了安慰。目前而言，内容依然没有得到足够的重视，即使在搜索引擎一再强调的前提下，大家似乎仍然在不遗余力地舍本逐末，后果显而秒关窗口是必然，这就是典型的伤害用户体验。可能很多人会问，这一类型的网站既然伤害了用户体验，为什么排名依然会排在前面？是漏洞吗？当然，有人利用算法漏洞是一个方面，同时在同行业里面，如果大家都是垃圾站，那么没办法，搜索引擎也只能从垃圾站中找出一个最好的垃圾展现在用户面前。但是大家还需要知道，随着网站跳出率的不断升高， SEO 的成本会因为伤害用户体验而不断提高，那时候还谈什么转化，还赚什么钱？从长远发展来看， SEO 伤害用户体验就是搬石头砸自己的脚，最后没挣到钱的人还会破口大骂搜索引擎垃圾。因二、网站 SEO 跟百度自家产品的差异性。
有没有成本更低、更快速度完成 Google 排名推广的办法呢？答案是有的。在视频技术高速发展的今天，采用关键词布局加视频内容，在同等长尾词条件下，视频能秒收录且排名靠前。有很多朋友会说，拍视频的成本太高，海量生成不现实，所以今天推荐一款 SEO 神器给大家， Cat Video， 采用 AI 引擎关键词布局加自动生成海量视频，并同步发布全网社交媒体，帮你捕获精准客户。